1月5号，网上爆出了傻狍子鹿晗再登时尚女刊的杂志封面。这次我狍子啃下的那可是世界顶级时尚杂志《佳人》。看看封面，戴着黄金面墨镜，蓝色复古廓形运动衣裤，鹿晗的表情真是呆萌。还有这如同猫王一般的复古大鬓角，真是符合地主家的傻儿子的形象。而在2015年一年，兢兢业业的小鹿鹿一直忙着拍摄各种高端杂志封面，先是在去年2月份拿下了 ella 首个丹凤男星，接着以破竹之势相继登上时尚芭莎、时尚 cosmo 等封面，叫粉丝好不淡定。顶级女刊就这样稳收3本。此外还登上了顶级男刊 GQ Style 和 GQ 的封面，其中 GQ Style 以1分钟3000多本的销售速度创造了新纪录。不仅如此，鹿晗还备受财经、人文类杂志偏爱，攻下福布斯中文版封面和人物的首个90后封面。而如此，傻狍子离完成女刊封面大满贯仅差1本了，而这一切都是在2年之内完成的。如此速度，相信连女星也稍有企及吧。芒格捞新闻，鹿鹿加油！再登上最难啃的 Vogue， 你就是男星中的王妃了。报道。